我们来玩一个很破的一个游戏。那开始。紫色恐怖，这个游戏的名字叫做紫色恐怖。这游戏也是有点暴力、有点血腥的游戏。那我们先跳过这一段。好，开始了。在追沙发，不要追，去死吧！走太慢了，走太慢了吧，喂，走很慢啊！上学天我也来玩。哇，你这玩意喜欢1米里面，死吧！不要做到吗？我死掉了，篮球。上。走，下一关，开始小屁，躲在柱子后面看不到了，出来！哇，这游戏真的是。Go， 3。小刀拔出来了，想再来一次吧，再来一次。Go， 哎呦，还是他。Go， 不知道下一关是什么人哦，我记得好像是骑一个超大台摩托车的。怎样？介绍这个比较好没？拜托，那个会飞踢耶！不要吵啊！没关系啊，录他的声音没有关系啊。废话，无敌版呢，血是没有限制的。这戴安全帽是一直跑干嘛啦？白目哦！哦，终于打到了。哎呦，补血，虽然补血没有用。还有手枪的，哎呀！过了。终于过关了。